花木兰刘亦菲女扮男装剧照曝光，网友直呼雌雄男辨认不出，即使珠玉在前，迪士尼再次投入拍摄真人版花木兰依然备受期待，阵容之强大万众瞩目。该电影由刘亦菲、李连杰、巩俐、甄子丹等众星主演，刘亦菲饰演了迪士尼史上首位真人亚裔公主，最为人津津乐道。有神仙姐姐之称的刘亦菲不仅长相极富东方韵味，更凭借深厚的舞蹈功底，拍武戏时行云流水，干净利落，毋庸置疑刘亦菲是花木兰的最佳人选。迪士尼版电影《花木兰》继首支预告片释出后，再度释出刘亦菲女扮男装剧照，褪去了精致妆容与白皙肌肤，刘亦菲素颜出镜灰头土脸，与那个脱凡出尘惊艳动人的神仙姐姐判若两人，完全认不出刘亦菲本人，更是颠覆了很多人的想象。